我刚刚才发现，原来呢，我没有给你们看过我的猪脚的树，对吗？今天我来给你们看看一下，这棵猪脚树呢，已经长了快4年、5年了。然后你们看看现在这个树的状况。这个呢，就是8月2019年所种的这个猪脚树。你们看看一下这棵树现在长得怎么样？你们看现在这棵树长得有多高，看到吗？这些还不会开花结果，最少要5年多6年吧。然后猪脚树呢，其实你们如果有品尝过的话呢，都会喜欢，除非你不喜欢它那种苦甘味。如果你们喜欢的话，猪脚树确实，我觉得会比猫山王更好一些。